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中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、录音、发行。第5课：语一牛车，二外面，三牛人，四议论，五囡仔，六语言，七野动，八眼科，九危险，十犹豫，11原来，12宜兰，13研究，14鹅仔，15卫生，16吟诗，17艺门，18颜先生，19宜兰，20艺科，21议会，22言论，23愿望，24疑问，25议员，26言行举止，27外行，28眼光，29愿意，30饮蛇。第5课：语一牛车，二外面，三牛人，四议论，五囡仔，六语言，七野动，八眼科，九危险，10犹豫，11原来，12宜兰，13研究，14鹅仔，15卫生，16吟诗，17艺门，18颜先生，19宜兰，20艺科，21议会，22言论，23愿望，24疑问，25议员，26言行举止，27外行，28眼光，29愿意，30饮蛇。